来，我们看今天咱们这辆电动车什么故障？转向灯不亮，大灯是亮的，喇叭是时响时不响啊。我来看看小啊。那么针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该如何处理呢？它的故障又是在哪边呢？下面我们就有请潘老弟给我们讲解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弟。转向不亮啊，我们来换个开关看看小啊。犹豫不决啊，先换开关试一试啊。我们把这个开关把它挑下来啊。先拆开关看一看啊。那么如果是开关的问题啊，待一会儿我会和大家说为什么会导致这种经常失灵或者是直接损坏，它的原因是哪里啊？开关其实是比较简单的，对，我拿下来。这也不是巧格开关，也不是复合式开关，只是单个的开关，这种更换成本是比较低的。好，卡槽卡上去了，按一下，不对，没声音哦。这不响吗？那这个开关不对的话，那么可能就是闪光器的问题啊。对，我来看一下闪光器拆下来啊。好，拆一下前面板看一下。现在开始拆卸对应的螺丝啊。那么闪光器故障呢，我们平时还是很少讲到的，今天正好给大家讲一下。拆下前面板可以看到里面啊，这就是我们的闪光器。这闪光器还没有啊，这个闪光器怎么搞的？完蛋了，闪光器还没有啊，没这个型号，没有这种型号的。这个车子现在一种车子一种闪光器。闪光器呢是为我们转向灯提供一个间隙电压啊，从而来保证咱们的转向灯一闪一闪的。那么这个闪光器如果故障了，那我们的转向灯自然也不会亮了。好，这么不会坏的闪光器，这个还没有配，下次给它带一个。那这个故障暂时没有办法维修了。好，既然我们的闪光器没有办法去处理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就针对喇叭进行一个调整啊。喇叭我们换个开关看看小啊。还是老规矩啊，先换开关。对，其实咱们电动车这一块开关出故障了，就是比如转向灯啊或者大灯不亮了，我们第一步呢先查什么？先查开关。第二步呢查什么？第二步查我们车尾的这个转换器啊。像咱们的转向灯的闪光器，平时我们是很少讲的，今天正好给大家带一嘴啊。等后面咱们的闪光器型号到货之后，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闪光器如何更换，以及闪光器如何调整啊。我们开关机头把它拿下来啊，插口把它手扳住着，好，我拿个新开关上上。这种开关的结构是比较简单的呀，这种插槽式的话，来我们插上去啊。难道今天会两个故障都解决不了吗？按一下开关，还是不行。看一下，开电，还是有问题啊。哎，好了，正常的啊。那么就是咱们喇叭开关失灵了。对。那喇叭开关为什么会失灵呢？这时候就不得不提一嘴啊，就是咱们雨水，特别是咱们夏天到了，很多时候呢会下雨，下雨了咱们电动车就会淋雨，淋雨呢就会导致开关的一个接触不灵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尽量要在车头啊给电动车披个雨披啊，防止它进水。好，那么今天的一个故障维修啊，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一定要给我们点个赞。好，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